更新日期，今天是全天的门诊啊。说一下，我们医院现在跟这个北京市的114微信挂号平台完全打通了，直接可以通过北京市的这个114微信挂号来约我的号。避免，因为现场基本上很少有了，偶尔。今天下午好像因为临了放小长假，可能偶尔会有几个号，平常正常情况，现场有时候经常没有号啊，提醒大家一下。这个是今天上午今天中午发的帖子里说的那个外耳道胆脂瘤，这个病例是复发的这个他多年以前清理过一次，然后后来也没有经过很好的复查一直知道里边有，但是最早他也一直不知道这里边是什么。那么粉丝从网上看过视频，知道这个，跑过来。一会儿呢会有一个跟他很像的其实这不是一个病了是另外一个，就真菌。猛一看如果只是单纯从视频上看非常像，但实际上区别后果是非常的大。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之所以叫外耳道胆脂瘤它对这个外耳道的骨骼以及皮肤都是有这种破坏它这种破坏是挤压式、膨胀式的这种破坏，而且是非常缓慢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外耳道上明显都被破坏的有这种凹陷它不像别的丁宁也好、真菌也好它这个清理完了以后，外耳道的骨骼、皮肤都是正常光滑的。它最外层呢是一层这种过度的这种角化层这外耳道皮肤已经不是正常的皮肤了。这是一个坑顶上一个坑，它底下还有一个坑坑凹凹的。老看视频的粉丝朋友能知道你看这个上面这个就非常明显了。他之前在别的地儿清理的时候，也都是开始先按点药浸泡但实际上这种东西角化的东西靠药水很难软化跟丁宁是性质是完全不一样。在耳内镜下这确实有点疼，这个不是说是操作的时候没感觉，确实有点疼，但是成年人呢还可以在忍受的范围之内。另外呢，因为这个复发相对来讲比较慢，它中心是空的还没有完全长结实，因为它是从外往里一层一层的，就跟这个我刚才说的刷墙一样就是以前老郭说这相声，这个家里边墙上糊报纸什么的，最后越刷浆还是刷什么我忘了最后把这个客厅全部刷满了，就跟那个意思是一样。它中心是空的，所以说它自己听力方面没有特别严重的感觉这个算长得慢的，距它上一次清理已经过去好多年了，所以我的习惯是每年清一次上次有个老太太那个特别快，那个好像不到1年就完全堆满了，那种情况比较少多数一般是在需要有几年的时间。这个包括它的骨膜包括它的骨膜表面都是一层很厚的这种角化层上面这个坑这个没有麻醉因为这个地方如果需要麻醉的话，那就是全身麻醉了所以一般轻易不做今年到现在半年的时间，还没有在全麻下去处理外耳道胆脂瘤包括在内蒙处理了这么多例，也都是直接操作那都是成年人
最小的一个好像是9岁吧，咬牙坚持。因为全麻的话，其实倒不是说是麻药的问题啊，主要一个是费用比较贵，而且患者需要住院，前后折腾的时间比较长。麻醉过程当中当然是很舒服了，他自己也不知道，处于一个深度睡眠。但是呢，清醒的时候还是会有一段时间不太舒服啊，就有点我感觉总结就像酒醉以后的那个醒的那个过程也是不太舒服。所以如果能够坚持啊，成年人能够在自己的忍受范围之内啊，坚持下来就尽量在门诊吧。当然有的太疼了，或者是儿童的话就算了啊。你看这个上面破坏了大坑套小坑啊。一般对儿童反倒松一点，因为儿童对这个耐受能力不好。大人咬咬牙，这个后背出点汗呢，多数都能忍下来。一会儿看一个真菌的啊，猛一看挺像的，但实际上就差别很大了啊。行，这个大块基本上都清理完了。好，今天这个关于这个视频上底下一个这个计数啊，这个是我用来统计数字用的。上一期发糊涂了啊，写成那个0602了啊，实际上上一期是0601啊。为了记得方便，这期就倒过去吧，这期当0601了。因为每个月有10期啊，每个月计划是更新10期，至少是10期吧。一周2期，然后有的时候周末会临时加啊。这个鼓膜应该是破过啊，后来愈合的。好，这是一例腕道胆脂瘤复发的啊，这个看上去猛一看也挺像啊，刚才那个也挺像，黄色的块啊，但是清起来就不一样了啊。首先这质地就不一样，这个要松软的多，不像那个胆脂瘤那么硬啊。当然这个比普通的真菌还是要硬一点的。所以有时候我在想这个问题，国外我看文献也有人提到关于这个腕道胆脂瘤形成的原因当中，有没有真菌的因素参与啊？因为真菌可能对腕道的皮肤也有影响啊，导致这个自洁功能的下降。单就这一块来讲啊，跟刚才那个胆脂瘤就很像了。像刚才那个还没有长满的那种情况啊，它那种白色的角化层反倒不典型啊，一般要是等完全长满以后，最外侧啊才会啊。这个腕道皮肤啊和骨骼的形态是完好的啊，没有破坏。鼓膜表面啊沾了一点碎片，还有一些边边角角啊，清理一下。你看这个皮肤是完全基本上是正常的啊。今天的话，这2个算是有一点点硬吧，其他都剩下的这些真菌啊，我们后面再继续放吧。感觉到比较有意思的就是来清理的真菌的朋友啊，大部分都是在网上看了很长时间，然后在现场是看视频的。现场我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一个大的屏幕啊，他们有一侧的耳朵，右侧的耳朵可以跟我同步看，左边因为角度的问题，左边就看不见了。看右侧的时候呢，很多人都非常清楚我下一步要用什么，这点挺有意思。知道我下一步该换钩针，换小钳子啊，该换信器，这个可能真是
我估计全中国也就这一份吧。看操作的患者知道这个医生下一步要该干什么，这个真是很难得。我很欣慰啊，我很欣慰，大家没白看。这个后续清理完了啊，就是往里边裱花啊，这个词儿很多人也非常熟了。然后呢，把这个抗真菌的软膏打进去。啊，这个外耳道，哎，皮肤是好的，骨骼的形态啊也是正常的。打扫战场啊，边边角角一些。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啊。周五是端午节啊，这个好像是不是不祝大家节日快乐是不太合适啊？端午节以前因为纪念这个咱们这个屈原的这个节日，好像啊就不说祝大家节日快乐啊，祝大家这个假期啊能够好好放松吧。好啊，咱们下一期再见。